这里是日剧洋剧。我们今天要开箱的是 iRobot 跟万代出的一款扭蛋，这个是我在扭蛋店的最角落找到的，应该算蛮久的一个玩具。那我们先来看扭蛋图鉴，它总共有4款，从最开始的 Roomba Original 到 Roomba 980，然后它的底部有附滚轮，它是可以实际滚动的。那我抽到的是 Roomba Original 的这一款，实际对比一下照片，其实真的蛮像的，很多小细节都有做到，只是涂装上面啊，然后还有那种小小的磕碰，可能就年代久远。然后它最厉害的是，它会假装在扫地，就你们自己看吧。爱的魔力转圈圈，想你想到心花怒放，黑夜白天。可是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我们下支影片见。